说起姐妹花明星，第一个最让你有印象的是谁？是曾经炙手可热的台湾名花大小 S， 还是二人道路截然不同的米雪、雪梨两姐妹？又或是经历了家族大起大落的何傲儿和傲芝两姐妹？在高手如云的香港娱乐圈，想要混出一番名堂，除了耐打的颜值和曼妙勾人的身材，最重要的还是属于自身独一无二的闪光点。那么今天我们要说的就是其中一位曾站上过央视春晚的香港姐妹花，姐姐李小冰，妹妹李小文。说起这两位的大名，大家未必能从众星闪烁的娱乐圈中及时找到他们的身影，但是要说到他们的艺名森森斑斑，想起来的不知道是曾经获得香港歌后大名的姐姐森森，还是由妹妹斑斑出演的《射雕英雄传》里郭靖那英姿飒爽的师父女英雄韩小莹。姐姐热爱歌唱，发布唱片，举办演唱会无数，妹妹则热衷演绎，在许许多多的影视剧中都有她的身影。在姐妹俩长大成人以前，父母就很早地分开了，母亲一个人将他们含辛茹苦地拉扯大，平日里除了要做小学老师，课下还要兼职来养家糊口。森森和斑斑两姐妹从小便非常懂事，从不哭闹耍泼，即便是有互相怄气的时候，母亲也是公平地处置二人，这也让森森和斑斑两姐妹亲密无间，互相依赖，在困难时风雨同舟，事后栖身 TVB 成为元老身边大咖无数，也丝毫没有让各种名利影响二人亲情。是什么让森森和斑斑从两姐妹的组合进化到了如今各自事业有成的模样？又是什么让二人各自找到了属于自己的不同天地呢？让我们先从先出道的姐姐森森开始说起。1966年，刚满15岁的李小冰跟妹妹与其他几位朋友组成了一个业余乐团 Bumblebees。很快，这个初出茅庐的乐团被香港政府看上，为香港交通安全的宣传出了专属唱片。尝到了娱乐圈甜头的李小冰将明星视作头号梦想，同年便利用课余时间参加了立地应声艺训班。可别小看这个培训班，汪明荃、苏淑贤等小有名气的女星都曾是这个艺术班的毕业生。毕业之后的李小冰很快就遇到了人生最重要的机会，蓝天酒楼夜总会所开设的全港公开女子歌唱比赛。在这个比赛里胜出，就可以拿到香港歌后这个响当当的金头衔。凭着碾压一切的天赋和天生丽质的外表，李小冰顺利成为了新一届的香港歌后。当然，李小冰这个名字可并不适合用来做艺名，为了贴合时代使用叠字做艺名的潮流，李小冰的母亲将自己的姓氏林拆开，给李小冰起了叫森森的艺名。但关于名字的故事还没结束，森森这个名字本来是应该属于妹妹李小文的，只是姐姐比她先圆梦出道来不及取名，情急之下才借用了妹妹的名字。所以6年后妹妹李小文出道时采用的叠字艺名则是姐姐的名字冰冰化名成的冰冰，不过由于冰字三撇像三把刀一样不吉利，便再改成了斑斑二字。就在森森获得歌后头衔的同时，邵逸夫、姬德尊等人联合创办的 TVB， 也就是翡翠台刚好成立。在大家还没有意识到这个小电视台未来将成为全球华人社区的精神支柱时，森森的母亲就拖着刚刚抱起奖杯的森森去见了大名鼎鼎的制片人蔡和平，希望蔡先生能收留他的女儿在新成立的翡翠台下做一档新综艺。于是香港史上最长节目《欢乐今宵》迎来了他的新主持人，而才16岁的森森则得到了一份月入600元的高薪工作，他的薪水完全可以把连打两份工的妈妈甩在身后。来之不易的工作让森森对其极度上心，他认真地去做好每一个派发的任务。那时的《欢乐今宵》中需要经常穿插现场广告，而森森的任务就是负责香港电视的周刊广告。因为香港电视周刊的价格调升到3毫子，森森便在广告时将三只手指缓缓举起并说，香港电视每本只售3毫子者。
年轻貌美和俏皮可爱相交融，让每一个看过她的观众都无法忘记她。因此孙孙还获得了三好子小姐的超高赞誉。在电视台一干就是四年，在这期间孙孙遇到了第一个爱她爱得痴狂的男人，在欢乐今宵中和演过情侣的郑少秋。因为这次的合演情侣和二人多次同时登台演出，大街小巷都传满关于他们俩的绯闻，但孙孙的母亲却是对此事持坚决反对的态度。她认为郑少秋平平无奇，和女儿在一起只会耽误他们的前程。当时孙孙非常喜欢帅气萧九有才华的郑少秋，但是郑少秋却向她隐瞒了自己的一段过往情史，孙孙发觉后导致两人分手。于是1974年，因为不好意思当面提分手，恰好获悉好友沈殿霞和郑少秋在同一剧组拍戏，所以便托付沈殿霞将分手信带给郑少秋。沈殿霞以为是情书，所以想都没想就答应了孙孙。谁知郑少秋接到信后茶饭不思，一个人躲在房间里痛哭流泪，更有轻生的倾向。心里感到内疚的沈殿霞心怕郑少秋想不开，所以便天天邀她逛街吃饭，连跟闺蜜看电影也叫上她，以至于后来两人便结了一段孽缘。虽然分手信的内容我们不得而知，但在5个月后，《明报周刊》刊登出了郑少秋写给孙孙的情书，字里行间都透露着郑少秋对孙孙的不舍与惋惜。可惜郑少秋此时不过是一个毫无名气的打工人，只能用写写书信来表达自己内心对孙孙的爱慕。事隔多年，孙孙回忆起往事，解开疑团，表示其实两人没有真正拍过拖，但经常一起登台做拍档却是事实。如果要讲私人约会，记忆所及一指得1-2次，避过场戏而已。有时孙孙穿件衣服比较薄，郑少秋都会开声讲，对孙孙而言，孽又多个阿妈来管我，好烦。后来他在新马登台时，有人跟他说，秋官写了一封信，托肥姐交给他，不过封信刊登了在某杂志。孙孙当时想到，封信都未收到，已经被杂志刊登封面，内心十分不开心，一段拖拖拉拉的关系就此告终。2年以后，郑少秋化悲愤为力量，所参演的书剑恩仇录一下火遍了整个香港，郑少秋也改名成为了现在的郑少秋，找到了真正属于自己的新欢。这位新欢是谁呢？正是当年孙孙委派去送分手信的好友沈殿霞。这综合起来一看，也不知郑少秋是亏还是赚了。不过孙孙母亲说的倒不错，二人不是那么合适。在郑少秋刚刚靠书剑恩仇录打出天地时，孙孙已经和李小龙家族攀上了关系。1976年，由无限促成的一支四人乐队，正是孙孙班班、贾思悦还有李小龙的表弟李振辉。青梅竹马的两人隔年便喜结连理。李振辉迎娶孙孙的新闻在当年12月引爆了整个香港，但不知为何，6年之后，孙孙带着孩子李家豪与李振辉离婚。可能这一次人是门当户对了，但没有什么感情。1991年，孙孙在好友李思琪的介绍下与澳门富商王宗德相恋。1992年注册结婚之后，孙孙便移居到澳门至今。婚后顺从夫婿意思，暂停娱乐圈的固定工作，但每年经过邀请前往美加、新马等地登台演唱。除了悠闲的办几场演唱会，娱乐圈几乎再看不到孙孙的身影，而妹妹斑斑的人生可就多是令人唏嘘不已啦。在事业上的斑斑同样顺风顺水，甚至在1985年成功站上了央视春晚的主持舞台。斑斑代表住整个香港，用标准的粤语将整个晚会赋予了新的元素。那一刻的他和赵忠祥、姜昆等人不分伯仲。斑斑在事业上相当认真，严肃地扮演每一个角色，不管是重要还是龙套，他都付出100%的努力。别人认为他太喜欢出头，只有男友罗时清看得破他坚强外表下柔弱的内心。罗时清和斑斑在一起整整拍拖了7年，用自己做的一手好菜留下了斑斑的味，也将他的心拴得死死的。
但就在1990年，罗石青突发恶疾，食道处长上了一大颗肿瘤。肆虐的病情带给罗石青的不光是肉体上的疼痛，日夜操劳的女友一家也让他对自己的病恨之入骨。在知道无法医治后，罗石青手握斑斑送他的 Love Forever 小卡片从家中楼顶一跃而下。在姐姐找到澳门富商王宗德后，斑斑也知道必须要找个人嫁了。1996年，斑斑和影后惠英红的哥哥惠天赐成婚，也和姐姐一样，只隔了5年便又草草离婚。两人没有吵闹，也没有矛盾，分开只是单纯的不爱了。惠天赐在离婚后也常常去看望儿子，支离破碎的家却又藕断丝连层。2012年，惠天赐突然被发现猝死家中，斑斑的婚姻彻底完结。前不久，孙孙在社交平台上分享母亲节，与儿子李佳豪相隔3年终于相聚合照，留言母亲节的心意，等了3年都只能隔空，终于今年的心意收到，美食入口，礼物到手，相片摄到，照片中71岁的孙孙风采依然。佳豪从后双手搭住妈妈的脖头合照，并跟当年孙孙搭着佳豪脖头的相片做对比，无论以前或现在，两母子均展露喜悦之情。人生无常，哪怕是从小在一起长大的两人，命运也是天差地别的。孙孙已经找到好人家，淡出了娱乐圈，不知道斑斑的下一个选择会是哪一个幸运儿呢？只希望他们在经历了风风雨雨后，都能有一个最好的结局。